很了，嘻哈队，这是我们要玩的这张图。不过这是主要目的啊，是天命独角要拍片哦。那他呢是要拍一个卡尔的影片啊。不过呢，我还不知道他要干嘛哦，所以呢，他叫我随便玩一个角色，然后给他刷大招。对，然后呢，他就叫我先不要进去。不过呢，比较好笑的事情，等一下你们就知道了。等我走到这里之后，他跟我说：“啊，你进来好了，不然他刷不到第二次大招。”所以呢，我只好再走回去。然后他叫我站到这上面，就先站在上面吧。然后呢，又下去了。哦，他呢已经录完了，不过呢他自己觉得，录的不是很好哦，所以呢他跟我说先把他杀了，或是他把我杀了，然后两个在那边打，然后我就被他杀掉了。不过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呢，他要再录第二次哦，因为他自己觉得没有录得很好啊。那所以各位不要小看我们哦，这么短短5分钟啊，5到10分钟的影片啊，其实我们可能都是录了至少2-3次哦，才有办法制作出一部那么好的影片给呈现给各位。所以各位赶快按下订阅好不好？不管是我的频道还是天命独角的应觉的频道，就是应觉。赶快两个都给他按下订阅，对不对？赶快按下去了，那我们就期待一下他的影片出来吧。那他说他可能会有2部哦，分别是第一集跟第二集，那我们也是期待一下。不过我也不知道他确切会怎么样哦。那今天算是帮忙他录影片，所以就给他做录了一个花絮。不过有经过他的同意，我们才能传哦。那你们看到这部影片的时间可能是在12点的啦，因为我们是今天才录的。那不过呢？要跟各位说的是，其实这部影片我本来是预计11点就传了，然后呢，因为呢一些某些元素我们又在进行调整，然后剪接什么的，然后呢拖到了11点半，结果呢又有一个关系啊，又拖到了12点，所以反正你看各位，我们做这种影片呢、真的都是很花时间，所以真的赶快找很多朋友啊、亲戚什么都给他来按下订阅啦，就对了哈，赶快帮我们。我们真的很需要你们帮我们订阅啊！我们稍微等他改一下图哦。好了，他改好了。这部影片，他的影片呢，也录了很多次。我的影片也是录了很多次啦。毕竟就是不断的尝试嘛，才能尝试到最好的状况。那我现在不知道干嘛，就他叫我干嘛我就干嘛啦。今天要我站在上面回命板那边，好，盖上去了。因为我也还没有看过他这样录的影片，所以我真的不知道要干嘛哦。那不过呢，他自己说他这次呢录的不好，所以呢他刚刚就把我杀了，然后呢他要再去修改一下。那我不知道他呈现出来最后的样子会是如何，我们就期待一下。大家可以在可能是明天或今天下午晚上吧。就有机会看到他那部影片哦，我也蛮期待的啦。好，我们现在他又改了这张图哦。我呢，
但是呢，他又发现有点问题啊，所以他现在又把我杀掉，然后又再进行下一次的录音哦。各位有没有觉得我们录音真的是很辛苦呢？也要耗费很多的时间啊，对不对？就是一直不断的重录哦，失败再重录，像我这部影片也是重录了大概四次，连花絮都要重录四次，有没有？那正式影片当然啦，就要更久啦。所以赶快，真的赶快帮我按下订阅好不好？找更多朋友啊什么一起来帮我按下订阅，哇，这台图又改了，然后一直要改到最好，就是要呈现给你们，给我们观众最好的那一面。我就直接被关在这里哦，给他刷大招。他请我啊，等一下帮他破墙哦，破左边那一道。让他要刷大招。我直接帮他铺开，可是他说还没到，时间还没到，他说他要再等一下才要破，所以我们就要再重录一次。有没有各位真的要重录很久很久啊？就是一直不断的重录，所以呢，因为我太早过墙的关系，我们又必须再重录一次啊。他的身上再继续开大刀上去了，哦，他的身上在那边稍微停一下，现在要下来继续刷大招喽。好，然后刷完大招之后呢，他继续上来哦，这边呢大招再给他开下去啊！哦，在这边，接下来呢，他等他大招没有之后呢，他就请我把那个墙破掉啦，需要时机的，他可能要经过一些剪接啦。那我呢，就决定，就听他的指示啊，要来帮他破墙了。OK， 破掉啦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他要让他打我刷大招。好，刷到了，冲下来。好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，就到这边结束了。那这是呢，就是我跟甜蜜独角拍片的花絮啊。那各位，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还有甜蜜独角影片，都可以按下订阅，也快点帮忙找我们，帮我们找更多的人来帮我们一起按下订阅，好不好？那他的频道叫影绝，再帮他推销一次，赶快把我们两个频道都订阅起来啦！好，那这次呢，我们跟甜蜜拍片的花絮就到这边结束了。记得订阅我们两个人的频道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